还记得我们刚交往去泡温泉时，他明明那么可爱，难道交往久了，再浓郁的爱情都会褪色吗？我们之间的感情裂缝，哦不，是肌肤有了裂缝。我女友在脸上下足成本，但是身体的皮肤就……你干嘛一直偷看人家啦？当初交往时以为是潜力股，没想到投资下去就不断惨跌，现在又被套牢在这里。What did you say？ 哦，我是说股票，这个股票。够过亿了！戏还真多呢。大侠，我的钱呢？我的钱呢？钱呢？我美丽的肌肤，再给我多一点，多一点诱惑我，快点，快点吧！你在看什么？在想念你当时滑嫩的肌肤。那你是说我现在不滑嫩了吗？你看，都可以点火了。另外还有和风美人汤配方的Biolay沐浴乳。竟然抓不住，就像当初泡温泉一样哎。我要永远跟你在一起！皮肤粗糙。What did you say？ 你这名字头。我是说皮肤粗糙有罪，但是真爱无罪啦。Baby， 你的皮肤是不是有点干燥？前女友了，我只是说你皮肤粗粗的嘛，干嘛要提？竟然嫌我皮肤粗？没有啊，我跟你的前女友，你到底爱谁？你以为你会摆胖子了不起啊？摄影师，你是不是也喜欢他？哼，我的月奶，我的奶，你来的这啦？好了没啊 ？Wait a second。美国大峡谷是因为科罗拉多河经过数百万年以上的冲蚀而形成，那为什么皮肤也会有干裂的纹路呢 ？I got it， 是干燥。睡觉了啦。哎呀！Impossible， 为什么如此的滑嫩呢？那是因为你的脑袋跟沐浴乳都快换新的喽。What the？ 今年诺贝尔奖就是你啦！